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9月初2，诗篇146篇80安尼讲：耶和华开痴迷人的目睭，耶和华扶起受压制的人，耶和华疼惜义人。三甲来祈祷，开阮目睭，扶起佮疼惜阮的天父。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慈爱甲怜悯的泉源，你是医治甲安慰的溃烂，你是软弱的帮站，你是失迷的引带，你是孤单的陪伴。主啊，你是疼阮的天父，你是看顾阮的上帝，你用伸出的正手来保护阮，用你带领的手来固守阮。互阮伫艰难中有你通倚靠，互阮通靠你赢过一切。主啊，你用你的疼包围阮，你用你的恩典扶持阮。主啊，求你拍开阮痴迷的目睭，求你扶起受压制的阮。主啊，你也要疼惜信靠你、敬畏你、受你称作义的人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